呀喂，不得了不得了！烤鸡，啥子啦？木浆子。走。耶！哦！走了4-5斤。飞机这是。又干死了。走。这个地方面铁把围巾，那边干净的，火一火，日几斤？这个就是才过嘛。这里嘛有烤鸡，加这个木浆子。有，对。哎，我俺们都吃的，你看别把它。这我不觉得面。我慢慢，嘿，慢慢干的。这个啥东西哦？鸡然，这么太棒！哟，滋冒哟这个，哟这大鸡屁股，先这一口，这个，呀喂，不得了！哎，整个绳子，呀喂，软和。这野外生活不得了哦！哦，开起了！呀，我操！来哇！来这个，呀喂，这是什么神仙日子？好不好吃？我屁股给人烤。好，经典，不干不？经典。这个吃最香。这个哎，这个价钱是最棒，进去。你才10个木浆子，刚刚尝了。10个小7条，特别死了，中国。我一直买的这个2姐姐。坏了，天亮。这是天亮好，干净，绳子干净。你就是这些。啪一个。还有多得很，根本吃不完。孙子没鸡，你不走？要不起。哦你。啊，起来快干净，干净。我们就现在当啊，小朋友，你尝试吗？这个是把生活了。咱配的这个，这叫好啊！这个真木浆子。味道巴适的。好吃要跳起来。不，干净好，干净。这叫。你小。啊。少吃点点。